7月20日起 ，The Saffron 官网的成员介绍发生了变化。Source Music 将 The Saffron 介绍为由小樱花、金彩媛、徐远真、中村一叶、洪恩彩5位跨国成员组成的女子组合。然而，金嘉兰的照片仍保留在 The Saffron 的 FB、Ins 和 Twitter 等官方社交媒体账号上。The Saffron 在韩国门户网站配置文件中的配置文件也进行了更改。根据门户网站的说法，当公司要求时，偶像的个人资料会被修改。Never.net 等门户网站现在将 The Saffron 显示为一个5人组，没有金嘉兰。一个门户网站甚至在 The Saffron 的职业生涯中表示，成员金嘉兰离开了该组合。金嘉兰的个人资料也从 The Saffron 成员改为歌手。他在其他门户网站上的个人资料将在经过一些审查后更改。如果代理机构或偶像自己申请更改个人资料，通常需要5到7天。据悉，他们于7月20日宣布解除与金嘉兰的专属合约。经纪公司表示，我们决定终止与金嘉兰的专属合约。由于因相关争议给粉丝和其他许多人带来的不便，我们深表歉意。爱豆韩社每日解说最新韩语，欢迎点赞和订阅哦。